这就是你最正式的衣服，哎呦，你可知足吧？这可是我唯一一条裙子了。又不是不知道，为了填补腾越，把我像样的衣服全卖了。啊，还有你这一套，穿着挺帅啊，我眼光不错。那不也得分人穿吗？走吧、嗯。 今晚是什么饭局啊？参加今晚饭局的有一个本市商报的记者，几个财经和产经线的自媒体，还有一个创投音频栏目的主播。那，那和你一起出席的创始人就我一个？就你一个？你还有半小时打腹稿的时间。 好好想想，待会见面应该怎么聊吧。谢谢你，袁阿姨，张虎今天晚上的会改明天了，是你那出什么问题了吗？你在哪呢？我到处找你。啊、哦，没有，我和徐思去参加一个记者饭局，跟他们聊聊腾越最近的事情。 许四有心了，别忘了你跟他在一起相处，你懂的。我现在有数，行，你忙你的。心里有什么数啊？怎么和老板相处的数呗？ 江湖啊，追女孩子就应该摆出追女孩子最有诚意的态度。你觉得我的态度怎么样？哦 装傻充愣是解决不了问题的。什么？ 腾越已经有了自己的鞋楦研究室，就像九十年代一样，从设计、研发到产品，都在我们自己的厂里完成。现在服饰鞋帽行业很多的新品牌都会选择代加工，把自己不了解或者说不擅长的部分交出去，而为什么一开始就选择反其道而行之？很多人都会觉得。 在从事某一个行业之前，一定要对这个行业有一个彻底的了解，才会动手做事。但是这几乎是不可能的，因为没有人可以在短时间内对一个行业了如指掌。如果你把前期所有的时间都花在学习和准备上，那么真正动手这件事情就遥遥无期了。所以我选择了先做事，在做事的过程中学习和改进。江小姐。 你不怕这个过程里犯错的成本太高啊？人们在做一件自己从来没有做过的事情之前，都会害怕犯错，而且还会反复的权衡。但是往往结果一事无成。在我还没有明确自己应该往哪个方向跑的时候，我选择先跑起来，总比原地待着不动强吧？如果摔跤了呢？在跑步的过程里。 我难免会因为经验和技巧的不足而摔跤，但是只有摔了跤，我才知道哪里有坑。就像这次，我们使用了错误的供应商，为此我对消费者们感到非常非常的抱歉。这样的错误，我以后不会再犯了。今后，我们也引入了溯源系统，让消费者们可以明确的知道我们在和谁合作，而他们是否安全。 一般来说啊，企业在创立早期遇到的问题，都会在发展的过程中弥补。腾跃创立于上世纪二十年代，前身是橡胶公司的一个分厂，在做胶底鞋之前，也没有多少做鞋的经验，是一步步发展，慢慢变成国民品牌的。